决战2024总统争霸战，来看到的是蓝白合的议题很热，但是柯侯两个人的互动似乎是冷冰冰。今天侯友宜、柯文哲还有郭台铭上午都来到了台北市士林的葫芦寺参加妈祖起驾仪式。不过呢，现场光是座位要怎么安排就变动了高达8次之多。国民党台北市党部主委黄吕锦如就说了，其实呢曾经多次尝试让侯友宜坐在柯文哲的旁边，但是遭到了拒绝。而柯文哲更直言哦，如果换到第9次就翻脸。市长，等一下旁边坐侯市长，有什么感觉吗？有什么感觉？这张椅子啊，不改直来直往个性，抢先入座，还看了一下隔壁民调是侯友宜这样的座位安排，往前倒带可以看到是国民党北市党部主委黄吕锦如出手，把两人排在一起。但其实这已经是现场第7次晚起大风吹。郭董的位置来了，我觉得郭董坐的话会比较自在一点吗？柯文哲入座后和记者聊到一半，突然郭台铭的椅子被塞了进来。第8次，压力太大了。侯友宜、郭台铭都抢着和柯 P 坐一起，即使坐定了，黄吕锦如不死心，硬挤到前排和柯文哲沟通，但郭台铭挡在中间，最终柯郭坐一起，侯奖坐在妙方董事长另一边。被还脸而已，所以位置是有被人家换过，是不是？早在主角还没到场前，现场为了座位民调撕了又贴，贴了又撕，幕僚和妙方已多次过招。是他们来讲的吗？对，谁先提出要求啊？不好说。看看记者到场看到的第一个版本，原先侯友宜一人孤零零坐在董事长右边，但大风吹后没出现侯柯并肩而坐的互动。换一个位置，我换哪一个位置都没有关系，谁当总统，谁当哪一个位置，大家都是为台湾好，我们心存善念。自然水到渠成。致辞意有所指，但这头柯文哲这么回应：我去的时候，他们又换了第8次，换第9次的时候，我就开始避免哦。我讲你们在干什么？党部主委在那一直在把我拉来拉去的，后来我就不肯了。蓝白整合议题热，但侯柯同场宗教盛事作为哲学意外成为焦点。记者台北综合报道。